与其做愚蠢的智人，不如做聪明的愚人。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克己功夫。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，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。莎士比亚爱情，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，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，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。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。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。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为细的声音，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。恋人的感觉比带壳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。恋人的舌头是善于辨味的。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。莎士比亚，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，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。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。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。莎士比亚，我们做的坏事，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，就被他们高声夸奖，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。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，生气勃勃地降生，但却很难成长。莎士比亚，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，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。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，上是问行情。莎士比亚春光不自流，莫怪东风恶。莎士比亚女人，你的名字是弱者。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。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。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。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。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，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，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。用息是宁人的态度，避免无谓的横祸。莎士比亚多听少说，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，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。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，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，否则等于没用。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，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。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，谁生着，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，总不要请别人代劳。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，在她的魔力之下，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。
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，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。一艘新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，多么像一个娇小的少年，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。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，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，船帆也变成了百结的破捺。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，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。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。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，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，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。莎士比亚